宣教是耶稣的心跳，更是上帝给我们的使命。12月14号到16号，教会要到屏东东港和林边去宣教，邀请社青与家庭组的弟兄姐妹报名参加，让我们一起为上帝打一场美好的仗，并让福音传遍台湾每一个角落。报名请洽小组长。幸福的家乐团契又要出游去喽！这一次要去的地方是2天1夜的日月潭之旅，要带长辈们参观埔里淘米纸教堂，享用南投道地的美食，还要入住日月潭旁的美丽饭店哦。报名对象是家乐团契的长辈们，名额有限，请向义修传道报名。曾经在教会遗失过物品的弟兄姐妹注意喽！主日过后，请到主会堂后方的15招领柜台领取你遗失的物品吧。这里有各式各样的水壶、圣经，还有很多的皮包等等。再不来的话，这些东西都要被丢到二手市场去拍卖喽。婚姻与家庭是上帝赐给人最大的喜乐之一。江子翠行道会是一个十分看重婚姻与家庭的教会。今年11月份举办的婚姻成长营，特别请到杜明翰会长与杨雀姐妹来分享信息，欢迎未婚或已婚的弟兄姐妹报名参加。报名费为200元，但是新朋友可以免费参加哦。婚姻每年都要复习保养哦。另外，教会还举办爱火重燃婚姻祝福礼，这是特别为没有在教会里结婚的弟兄姐妹预备的婚姻祝福礼拜。报名及详细资讯请下柜台。江子翠行道会从2003年一路走来，因着神的恩典，会堂不断的更新扩大。我们希望在2013年拓展第一间的分堂，为主得着更多的灵魂，建立梦想的教会。奉献基金的目标为3000万。让我们来看看上周的建堂奉献统计报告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来关心上周的奉献报告。